大家好，我姓麦贤，叫余王，我的中文名字是马一宁，我18岁，我属马年，我是多米尼加人，我的爸妈也是多米尼加人，我住在圣多明哥，我是上学生，我念6年级，我会说西班牙语、英语和韩语。我的爱好是打网球和打篮球，我也喜欢游历和上课。现在我将阅读我的研究。多米尼加人、中国人、美国人，你能感受这些人一样有什么不同吗？我认为这个世界有像一个大家庭，我们都活在同一个蓝天下，故事是同一边共事，虽然大家都不一样，有不同的思想和文化，但是有像一颗父亲和母亲那样，他们在一个压力。再比如说我说有时，我们国家养会小鸭，当在是我们送回。我们送回互相帮助。我们多米尼加人很非常感谢其他国家贡献和帮助。我们感谢这种病毒。同时也是可以感受天下一家，谢谢。一日复一日，蓦然当护士，不问一书生，未问牛顿西，昨夜安云天，隔寒大天平，用休息而远有烟明，不问爷娘，还牛生。当问黄河流水，明渐渐，当是黄河树木树黑山头，万里浮若银冠山头飞，愁绪双起托寒归旧地，眼睛白墙似城市十年归，万里浮若银冠山头飞，愁绪双起托寒归旧地，眼睛白墙似城市十年归。爱的乌达尔木兰乌山上，因为是艾玛桑西提杰森的西马阿吉玛，西马恩杰南西马贝多贝西马上边小西耶念句木树旁海边。不问爷娘，还牛声，但问黄河流水。你渐渐，但是黄河树木树黑山头，万里浮若银冠山头飞，愁绪双起托寒归旧地，眼睛。白墙似城市十年归，万里浮若银冠山头如飞，愁绪双起托寒归旧地，眼睛白墙似城市十年归。十年归，归来燕天寺
عزيز من دام سيشوشي اجوام شانسي باي جنجا كهان وين سو يومو لام بويو شان شولا يوين يوين من دو جن لي زو زون ار هاي كو جان جمين جاهو بان هو بان جي جي هون 东西西二年不许木兰西牛兰想住要不休息里面里两度帮的祖安呢便我去西中寺西中寺。谢谢。